你们退下吧。是。是。太无理了，竟敢这样看着哀家。哀家是什么？我是公主，你还不跪拜？我为什么要跪拜？我是来送信的，不是下人。你不准你这样看着我。为什么？你看着我不自在。你是不是有一种感觉，好像有一只蚂蚁在身上爬来爬去，弄得你骚骚痒痒的感觉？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看着我的时候，我就是这种感觉。你送什么信？这封信是给易疾风的。交给我吧，他不在。不行，我要亲自给他。交给我也一样，我是他，我是公主，这儿什么都得听我的。哼，你是不是想说，你是他的妻子，给你给他，都是一样，对不对？你胡说什么？你为什么不说？因为你跟他只是有名无实的夫妻，易疾风呢，只是想借朝廷之力来重振明建山庄。你也有你的目的，所以你不想讲出来。因为你在你喜欢的人面前，不能说你已嫁作人妇。你胡说八道！我没有。我跟你一样，从第一眼开始就喜欢上你了。你再乱讲，我就把你杀了。